各位兄弟，早早平安。请咱这是咱阿爸来做过节的祈祷，感谢祈祷上帝，赐愿福气过来你的地面，领受你的福分，在你的祝福。阮伫遮，我毋知主你的各位是安怎，但愿主你的平安，拢甲阮每一位你所创造的世间人做伙。阮常常把阳光拢归伫阮家己，拢要甲主你来对抗，用人的方式来做人的代志。所以，在疫情、病困、火灾各方面，各种灾难一直出现，阮恳求主你赐阮智慧，互阮会当知你的道路，来合乎你的旨意，互阮会当明白。阮安怎做才是对，才会当造福伫全世界人民。阮伫遮也恳求主你，眷顾阮所有无来伫遮做礼拜的会友，愿你的平安甲阮众会友伫地，阮的出甲入拢受着你的照顾，阮的感恩奉主耶稣名求，阿门。阮无将这个事对因的子孙隐瞒，要将耶和华的名声甲伊的权利，以及伊所行奇妙的事，传予后世代。请咱来同心吟诗学乐，圣诗194首，圣诗194首，我行马路耶稣滚我，请起立吟全诗。天。
告别咱的信仰。我信上帝，创造天地主宰。我信耶稣基督，上帝的是命，咱的主，伊为圣神投胎，对咱主玛利亚出世，对阮人的个人来受苦，对十字架死埋葬落阴府，第三日对世人中国我，上天。但是专灵对上帝大殿，伊的力量在心化无人甲死人。我信圣神，我信圣，公共的教会，圣道的相通，对下面绝对可爱，永远的画面。阿门。请坐。这是咱要用交通方式，我来读，请会众来。启应文第33，启应文第33也是以赛亚第42。您究竟要将自罪比评上帝？用什么形象甲上帝比评啊？您也目看顶面，看自罪创造者的。叫少妇带遐个万军出来，一个称伊的名，因为伊的大宽容、大溃烂，每一个也无嫌。雅各啊，你啥事讲？以色列啊，你啥事讲？我的道路隐捌伫耶和华，我的安行无得着上帝了你。你减袂知嘛？你减袂记嘛？因为伊的上帝耶和华创造地界，伊无夜也无生，伊的意味袂通测度。也是呢，伊互伊溃烂，正的伊给你回答。少年人也会生，勇壮的人也会滑倒。到我互耶和华的，要得着新的回答。因要亲像鹰鸟体实为狂，因走也无夜，行也无生。咱们来共读上帝话记载伫旧约出埃及记，旧约出埃及记17章第1节到第7节。以色列人专会趁耶和华的命令，照罗章对顺的旷野进前行。伫利非顶扎营，百姓无水通啉。百姓就甲摩西计较讲，无管有水通啉，摩西甲伊讲，恁啥事甲我计较，啥事气耶和华。百姓伫遐真喙焦，爱啉水，就哀怨摩西讲，你啥事带阮对埃及上来，互阮甲阮的囝儿、阮的情事拢喙焦死啊！摩西就求叫耶和华讲，我对这个百姓要怎样做？因差不多要用石头顶我。耶和华甲摩西讲，你做百姓的头前行，带以色列的长老甲几啊人甲你去，你的手就举前日拍好水的竿影。看，我要伫你的面前，伫好热的石竿顶，你拍迄个石竿，要有水从遐流出，互百姓啉。摩西就伫以色列长老的面前安尼行。伊名迄个所在叫玛撒，佮叫做米利巴，因为以色列人计较。佮因为因气耶和华讲，耶和华伫阮中间也无。以上，咱就要来读中文译本。以色列全体人民遵照上主的指示，离开逊旷野，
一站一站地迁徙，他们到利非定扎里，那里没有水喝，他们又埋怨摩西说：“给我们水喝吧。”摩西回答：“你们为什么埋怨？为什么要试探上主呢？”但是人民非常口渴，继续埋怨摩西。他们说：“你为什么把我们领出埃及，要让我们和我们的儿女，连同我们的牲畜都渴死吗？”摩西在上主面前恳求祷告说：“我拿这人民怎么办呢？他们快要拿石头打死我了。”上主对摩西说：“你带几个以色列人的领袖跟你一起走在人民前头，手里要拿着你击打尼罗河来水的杖。我要站在你的面前，在河烈山的一块磐石上，你击打那磐石，就会有水流出来给他们喝。”摩西当着以色列领袖的面前这样做的。那里叫玛撒，又叫米利巴，因为以色列人在那里抱怨，试探上主。他们问上主是不是和我们在一起呢？愿上帝祝福你们所读伊所启示的，是咱要请本会李牧师来为咱祈祷甲证道。伊今日咧大人信息是试探上帝。咱做伙来仰头来祈祷。主要看到阮的天父，阮感谢你，阮学了你的圣名。伫过去日子，你的带领，你的保守，也愿通搁一摆进入伫你的圣殿。那阮搁重新开放第三个主日，阮要一步搁一步来迎接你所带予阮对伫这疫情的控制，对伫这疫情的防疫的成功，互阮会当渐渐倒转来伫正常的生活，伫实体的礼拜中间做伙来组织，因为你甲阮讲，教会是人甲你、人甲人关系的一个所在。主，阮伫圣经最近咧看这个出埃及记的中间，有侪对阮的提醒。我若恳求主你的圣神的智慧，甲阮三个基地，也阮对遮的记载、遮的启示，搁一摆来反省阮家己甲你的关系。主，阮求你来看顾遮野火遮的拍火人员，遮的救灾的人员，也伫这个第一线，搁咧服侍，特别是伫抗疫的中间第一线这个人，无论因咧做甚物款的服务，你拢来保守因，互因伫真忝真辛苦的工作中间，有主你充满的恩典，甲因三个基地。也像阮兄弟姊妹中间身体欠安尼，心平软弱的，交托伫你手中。主伫甲伊三个基地，有你的平安甲因做伙。阮为着今仔日的主旨献上感谢，祈祷靠主耶稣基督圣名。阿门。今仔日的记载是出埃及记17章，咱最近一直咧读因这个出埃及这个记载，咱搁一摆要来思考，当因在拄着无水通咧啉的时阵，到底因安怎来面对？若是讲无水通啉，就是一个意思啦，阮有个意思是啥？就是讲侪项的代志，侪头前的困难的中间，啉水只不过是其中的一项尔。但是较重要是像我拜五在分享中间咧讲，迄是迄个性命态度啦吼。所以咱倒转来看今仔日17章咧讲着无水通啉，小可甲咱考试提醒下，牧师最爱人考试，拢无拍分的吼。伫出来伫个中间有几摆无水通食，也是讲有水的问题。咱想者，我今仔日讲两个款的地点，吼拄则主敬兄互咱读迄个经文内底17章第一节讲迄个神的旷野，另外有一个
叫做舜的旷野，训甲训，这两个伫圣经内底无共款吼。伫新遮有发生2摆，吼，即个所在有发生2摆，啊，伫舜迄边啊，搁另外1摆吼。啊，这个是伫沙漠的中间上大的困难。咱兄弟姊妹可能知影无输出是鸡仔吼，迄鸡仔你无互饲了吼，伊会死。你若一工无互水吼，伊马上死互你看。所以无水对动物来讲是足大的生命的挑战。伫迄个时阵，人的需求、基本的需求无满足的时阵，啊，咱对甲上帝的关系。耶稣我甲咱讲，看病人才需要医生，意思就是讲，伊来是要手术稳定互遮需要的人。但是当咱真正拄着需要，佮无得到把助的时阵，伊说的是一个足明显的一个样式，互咱看吼。那伫即个所在，特别是今仔日即个水泉的名，伊即个名马拉，即个是一个试探上帝的意思伫即个所在。以色列人因自头到尾吼，拢埋怨啦吼，敢若埋怨是因的船长安尼吼。拄着任何状况啦，看着头前演咧穿的即个红海啦，看着后壁的追兵啦，看着旷野欠水啦，吼即个也是讲入去即个即个半岛内底，西奈山即个半岛内底的时阵，有拄着当地的军队，也是讲民族阿玛力人，也是讲因含迄个面，上帝手术伊妈啦，而且伊嘛通爱念呢，对无？敢若食这，阮伫遐有肉通食吼，咱前礼拜有咧讲着即个部分吼。所以因埋怨的对象是当然是对摩西甲亚伦嘛，伫 physical 伫迄个实体相间，真正传出来，因感觉就是摩西甲亚伦，但是伊无看到迄背后的啦吼。摩西伫咧因咧埋怨无物件通好食的时阵，伊讲上帝要互恁暗时要有肉通好食，再去有充足的食物，就是咧讲迄个玛纳吼。伊已经听见恁的埋怨，恁埋怨阮是安怎？其实恁毋是埋怨阮，是咧埋怨伫后壁差遣我带恁出来的上帝。咱会通知影讲，伫迄个境况内底，项摩西就无才调处理。即群人200-300万人的食甲啉，咱讲中文讲束手无策啦吼。我感觉讲，真正是3-4千年前上帝就互咱迄个启示来看今仔日啦。将来历史以来，毋捌有一个病菌，互全世界面对安尼超过半工啊。到目前为止，咱嘛真正会当做 defense，迄个防卫性的安尼尔吼，咱还无法度做足好的即种去消灭即个病菌啊，也是讲更较积极的做法。到目前为止，咱看着全世界遮个医学，也是讲科学家，目前还搁咧努力的中间。伫过去即段时间，咱嘛会当会当讲，咱爱好好啊洗手啦，戴喙笼啦，甲人保持距离啦，来保护咱家己啦。咱伫即个时阵，甲伫摩西时代出来顶的以色列人，咱要用啥物款的生命态度来面对咱的上帝？上帝要手术伊妈啦，伊嘛是有话通讲。当然，咱嘛会当来埋怨，有足侪通埋怨的啊。我一个青年伫送伊爸爸过身的时阵，倒转的路程发生车祸。40几岁过身啊！咱有足侪理由会当去埋怨去 complain， 亲像以色列遮的百姓共款，因啥物话就通埋怨吼。今仔日所记载，因啉着即个水是苦的，啉着即个苦的水，这是伫15章啊，是咧15章，伫迄个摩西甲米利暗学落了后，因马上埋怨。今仔日所记载是。
无水通好啉，是即个心的抗压。啉着苦水，甲无水通好啉，对因来讲吼，拢无帮助嘛吼。所以因伫遐，咱可能会一个人，因为我捌拄过一个人甲我讲吼，迄圣经的记载就短短啊，所以伊敢若记载着因的要求尔。要记载伊头前点在因感谢上帝，迄落带领因出来嘛，无一定啊吼。因咱的祈祷咱讲啥？祈祷有大概5个部分啊，无一定吼，大概5个部分。第一个是祷告，第二个是啥？感谢，第三个是啥？认罪，第四个是替别人求，第五个是安怎？替家己求啦吼。但是咱主要看圣经的记载是讲，因要求了后壁是 complain。迄个圣经有记载伊 complain 应该头前的部分就去互安怎？上帝我感谢你，你带领我，但是你啥都无好讲啊！你感觉迄个头前的学历是真诶假？咱会当看到因的性命的品质是即个样，因真有可能过去伫埃及430天的时间，因学着遮个传统宗教，用过要求的，用过埋怨的。无使用即个图片互咱看，互咱知影讲，伫即个新马拉即个所在，伊的地形是啥？伊迄个新的意思叫做鹿谷门仔土啦。迄个鹿谷门仔是有带黏性的，所以是粘土，粘土。即个山，即区迄个山脉，拄则咱个圣经有甲咱讲，即个山脉叫做啥？甲西奈山即个河咧共一个山脉，遮拢是共款的土质啊。所以遮的水流袂调。真困难留会条，若有吼，就集中一个所在，集中一个所在，咱咧毋去讲到即个异林吼。另外一个所在就是我拄则讲的舜，舜的旷野是民数记27章所记载的，是伫迄个西奈半岛的东北边，这是伫西平的所在。咧啉着迄个苦水，我想到一项代志，就是遮个以色列人啉着苦水了后，因着安怎？因伫遐吐苦水啦吼，因伫遐吐苦水，因就伫遐感觉讲上帝无听因啦，上帝安尼互因安尼真困难过日子啦。但是当咱的品质无好的时阵，启示录安怎讲？启示录3章16节，咧讲到老底嘉教会的时阵，伊讲恁遮无烧无冷的，毋是讲伊无热情，是咧讲因的性命拗吵。咱知影伫老底嘉是对一个热泉、一个冷泉，即两个泉拢有无共款的矿物质，拄做伙了后，迄个水是流润石啊。两种的矿物质拢安怎，拢死去，所以称做一池的死水。上帝找天使讲，恁遮的性命，我放伫喙里，就足想要吐出来。咱咧亲像以色列人咧吐苦水的时阵，咱嘛爱想着讲，咱的性命若无好的时阵，上帝嘛甲咱吐出来吼，毋是干那吐苦水。到底咱甲上帝比拼做什么呢？咱甲上帝比拼是今仔日个经文甲咱讲的，以色列人无甲上帝当作上帝，互你注意看。会通讲咧看天看倒，敢是安尼？我无物件通食，你甲我传来；我无水通喝啉，我拄着这水苦，你甲我用互水啉，无我规转去伫埃及，遐佫有通好食，佫有通好啉。咧看世，有真侪人的祈祷是安尼啊。主啊，你是万权能的，我欠啥货，你都爱赏赐我。甚至有诶，成功神还无属于安那。你毋敢求，你若求上帝，一定互你。上帝毋是咱世的呢。咱真侪时阵是安尼，若上帝无互你的时阵安那？咱是毋是变做出来叫以色列人共款？
伫拜六的伫我先中间，咱来讲着遮的概念，要安怎归荣耀来互上帝。咱袂记即上帝的恩典，互摩西借着迄个伊的能力，等一支茶，互这个水质来改变，这是出来记25章，互苦水变做甜的。以色列人嘛袂记即上帝带因到即个以琳的即个水泉内底，遐有70丛的樟树伫迄个所在生。樟树茎是足深的，你看遐闪闪长长伊的茎真深伊拢会去找水源啊。所以你会当看讲，伫沙漠中间若有咱讲的绿洲，有迄个樟树介济的所在，就表示迄个地下有水伫迄个所在。所以伫以琳的所在，就是表示上帝恩典带因会到一个会出水的所在。因袂记得上帝赏赐因妈啦，咱已经讲过，对因出埃及开始过红海了后，食到因进入伫迦南地40年久。伊无因为安尼来归荣耀互上帝，这毋是以琳，但是以琳的概念差不多是像安尼，有水泉边仔有足侪即个樟树花啊咱来看一个地理一个，无书拄则咧甲咱讲的，讲伫即个西奈半岛中间，新的旷野是伫咱所看的倒手边红海的边仔，遐有一个新旷野，咱有看到这个是因伫遐咧讲水苦无水通啊啉，上帝带因到这个以琳的所在，然后咱看到这个新的旷野，因的目标伫倒位？要去西奈山要去西奈山这个所在，就是迄指头的的上面较遮。搁另外一个所在是顺的旷野，这是咱伫我心内底分享到的经文。伊遐讲上帝伫即个阿巴林的山伫遐，讲我赏赐以色列人的地看到了后，你要倒去倒去亲像你甲你的兄阿伦共款倒去。因为恁伫顺的旷野，当会从过头的时阵，花有的满的花，无伫庆出的水的所在，伫会众的面头前，尊我做神。意思是讲，无伫迄个所在内，为着上帝做见证，这是上帝引带恁的快乐，这是上帝的宽面伫遮。因无伫遐来归荣光互上。我想是无论咱即礼拜咧讲的埋怨，也是讲今仔日咧讲因伫遐咧试探上帝，拢是共款的问题。因无甲迄个荣光归互上帝，却甲麻烦归做互上帝。所以伫即个顺的旷野中间，咱对即个中文的圣经安尼讲14节我读14节就好啊。因为你们两人在寻旷野违背了我的命令，为什么违背？因为当会众在米利巴埋怨我的时候，你们没有在他们面前承认我神圣的能力。咱无去承认这是上帝快乐的时阵，就是感觉安那？这是我的快乐啊！拜五咱曾经讲到保罗甲巴拿巴去到倒，去到路士地的时阵，伊伫一个生来拜卡的人，有无？甲人讲哦，好神哦，结果咧，甲伊当做宙斯咧拜，因安怎讲？因马上来甲因证明讲，阮是人，阮毋是神。这甲摩西甲阿伦有足大的差别，要归荣耀互上帝。咱会看到以色列人出埃及的这个路线，对倒手平遮过红海了后，就开始。这西奈山，所以19章、20章就会去讲着10条界咧。后礼拜咱会去讲这个部分过来伊就开始500啊，对东边500。伫东边500遐有一个西伊河啊，迄个所在，迄个就是一个顺的旷野这个就是新的旷野这边才是顺的旷野，是无共款的所以咱咧读的时小可注意者，因为伊必来文的发音，咱来讲翻译出来，听起来。足共啦搁读一个无标准的咱其实是共所在。
这是无共款吼，大家互咱知影一下。伫顺的旷野中间，上帝来清楚来讲，你要伫会众的面头前尊我做神。意思就是讲，你无去承认上帝的贵力，这是因为上帝的恩典，你才通好有水通好啉，你才通好有马拉通好食，你才通好有肉通好食。上帝捌试验人真济，前礼拜牧师有甲咱讲过，试验是伫咧甲咱训练啦吼。所以咱会当伫圣经内底看足侪摆吼，我无拢总练啦吼。上帝试验亚伯拉罕，所以爱伊去献以撒有无？伫马拉的时阵，就是出来记15章芦荟遮，因啉着水苦，啉着水苦。啊！上帝甲讲啊，甲摩西讲啊，你落去吼，用叉落去，啊伊的水就变甜。我要来试验看因会遵守我的命令啊无。伫手术马拉了后，嘛是安尼讲，咱头前已经有讲着啊。再来连第10届了后，上帝佫安尼讲，上帝佫安尼讲，要来甲因试验，要来甲因试验。互因看因得到恩典了后，因会怎样？因得到恩典了后，会亲像摩西、阿伦，无讲这是上帝的气力，啊是因得到恩典了后，会晓得感谢上帝，然后顺服上帝的命令来行。这互咱倒转来伫创世纪咧看亚当啊，敢毋是安尼？亚当上帝赏赐伊所有园内的物件，干那迄个伊讲，这个莫甲我食，安尼尔。伊无去存感谢的心，无存即个顺服的心，佮想要甲上帝啊比啥物人较厉害？咱咧讲辨别是非，伫原文的意思是审判的权柄。咱即个时阵。拢袂记得咱家己的角色，甲上帝互人的恩典。人试探上帝，伫今仔日的经文出来第27章讲真清楚，因伫迄个所在，马拉的原文叫做比勒吼，嘛叫做讲因违背上帝的所在，所以因伫遐试探上帝。试探上帝什么意思？咱是安怎牧师拄则咧讲，上帝试验人、训练人。人敢袂当试探上帝？当然袂使啊！咱即摆是啥？咱的汉字好的翻译叫做敬畏上帝啦。但是原文的意思足清楚，你会惊上帝。你惊上帝，人会去试探上帝吗？试探上帝是安怎？举一刀啊，来哦，来哦，无囡仔就爱安尼人记住无？来哦，来哦。伊就毋惊死嘛，就是啊，你共记住啊，去用牵着是才伫爱，敢是安尼？做生意说的人哦，一个人若 fear of God， 会惊上帝，伊就会做即项代志。伊伫遐咧试探上帝，因伫摩西的时代嘛是安尼，伊拍死上帝的路国。伫今仔日的经文。摩西带着因的要求去甲上帝讲啥？因要用石头来拍死我，有无？伫以利亚的时代呢，先知啊，去互杀死了，敢毋是安尼？过来耶稣基督嘛安尼讲啊，甲即个犹太人讲恁吼，拢掠做讲恁家己足敬虔的吼，但是吼恁杀死先知。佮用石头拍死红蛇捡来恁食的，我坐摆自责吼，伊就咧讲遮个代志。伊讲直到恁讲一句话叫做奉主名来是应该受恶落的。当恁的心会晓恶落上帝的时阵，即个上帝甲人的关系才会改变，敢是？耶稣伫遐讲最清楚啊。当你埋怨上帝，你试探上帝的时阵。你的甲上帝的关系是分离的吼，所以你来看，即拍死上帝路国，佫有安那巴拿巴甲保罗的时阵，咱读着嘛吼，伊会去遐传福音啊，即个人就想要用石头甲钉死人吼。
到伫这个新的旷野的中间，啊，这是新的艺术。拄则有师讲，伊是一个粘土的地址啦吼，专门的艺术是安尼啦吼。但是吼，因为迄个英文的翻译真趣味啦 ，The Land of Sin， 但是迄个 sin 是 capital 啦吼。原来这个sin无有多的意思，我要先甲咱解说。不过因为英文的翻译迄个译音吼，我感觉真有趣味啦，就是你去试探上帝的时阵，你就是得罪上帝。英语吼，咱主要看吼，英语 The Desert of Sin， 新的旷野。啊，你若迄个 capital 甲变做小，罪恶之旷野。因伫遐来得罪上帝，我想这互咱提醒啦。我要解说讲，这毋是新的意思，但是伫英文的翻译的中间，互咱去看到讲，对咱来提醒。咱试探上帝是一个毋对的信仰的品质啊！咱对上帝爱会晓学好，爱会晓接受上帝安排，是像阿伯拉罕同款。伊无问讲我要去倒位，上帝你要互我啥？我若满意，我才对你行，对无？若照以色列人出来求的讲法，就是讲，你若无甲阮讲遐有肉通食无，较早讲无我就无爱出来。是毋是安尼？用一句话来讲是安尼啊。但是阿伯拉罕伊无安尼问啊，上帝甲伊讲：你对我行，伊就行。当耶稣甲彼得讲：你对我行，做我的门徒，伊嘛起来就行。一个好的信徒、基督徒的信仰，毋是去挑战。咱讲试探上帝用现代话叫做挑战啦，毋是用挑战上帝。你有才调互我，那我才来对你行。这毋是信仰，我是咱讲真清楚安尼，用安尼的话来形容的时阵，我想着真清楚。咱若甲上帝伫遐挑战的时阵，咱就是住伫迄个有罪的旷野内底。今仔日新的旷野，互咱有一寡无共款的角度的思考，嘛提醒咱，无论咱拄着甚物款的境遇，咱拢知咱无在着控制咱的信仰。只有上帝是咱信仰的主，咱只有顺服，咱只有感谢，咱只有堕落。头前有艰苦，但是咱回头看，过去的恩典较济过善。上帝已经带领咱一步搁一步往前来行，所以咱就爱有信心啦。虽然咱拄着头前有足大的困难，可能无水通仔啉，无物件通仔食，但是继续凭着信心来对主的工作。咱做来祈祷，因为愿恳求你，用你圣神的气力来甲阮三个基地，互阮有安尼勇气来面对未知的明仔载。我毋知影明仔载会怎样，阮的生命状况会怎样，阮的生活状况会怎样，但是阮感谢你伫过去的日子中间，你的带领甲保守。阮毋敢讲，阮对未知的明仔载有惊吓、有软弱，但是阮知有主你诚做阮的带领者，阮的扶持，阮的帮助，阮无搁再惊吓。求主你继续来带领阮，互阮愈来愈有信心，甲你三角行，愈来愈有坚定的仰望，来互你牵阮的手。互阮心内的怨叹、郁卒、埋怨，甚至试探你的心，拢摕走。互阮诚做一个单纯、有信仰的人，来对主你的脚步。阮搁一摆恳求你继续来带领、保守阮，无论阮的身体欠安，阮的心情软弱，也是阮咧面对即马即个疫情，求主你帮助，特别遐的执政者。互因有你的智慧，有你的气力，祈祷靠主耶稣的圣名，阿门。咱就是要用吟诗学乐
感谢上帝对咱的启示，伫圣诗258首，圣诗258首，你嘛甘愿互上帝隐藏，请起立吟全首4节。其实咱要来这个娱乐。
感谢天父上帝，你的平安拢到阮伫地。阮伫这个疫情的中间，阮每一人的生活方式，拢有大有改变，真正是无方便、无自由，也无工课，加班的无奈。也造成真侪家庭有问题，不管是经济、教育各方面，拢是阮前所袂捌拄着的。主啊，求阮赐阮有智慧，无像以色列人用歹话来试探你上帝的法律。主啊，阮谦卑顺服，袂尊重你的教导，就是你捌讲，着欢喜，着完全，着受安慰，着同心，着和睦，就守事忍耐，甲平安的上帝，要甲咱伫地。主啊，阮感谢你，互阮伫这个疫情的中间，阮无受到灾害，但阮的会友拢受到你的祝福。主啊，阮感谢你，感谢你使互阮所有的一切，阮对心内满满的感谢，阮也要用嘴来学落你。阮所献出的，愿主你欢喜来感纳，用出，拢合乎你的旨意。阮安尼祈求，是奉主耶稣基督的恩典，甲上帝的疼，圣神的三通祈求，阿门。请坐。请牧师来关怀甲基地交通。大家平安。平安。咱过来下佫开始佫用热起来吼，火还佫咧烧，所以共款就是讲爱提醒咱吼，爱保护家己啊，佫另外一项听讲迄个。火夫若伫咧车顶啊，光阴细个，对车会差好多，这样看吼。所以咱即马活伫即个环境内底，真正爱做一个代志，爱细致个吼。咱已经有恢复实体礼拜，今仔日第3个主日，咱有2种方式吼。即马咱伫后摆顶悬有另外4位的device咧上线吼。咱期待。咱佫较济人佫当伫礼拜堂内底吼。后礼拜是普世的圣餐主日，所以咱有要举行圣礼典吼。牧师鼓励咱吼，家己早家己来吼，鼓励咱家己早家己啊。你若真正无方便早，你甲我讲一下吼，我来准备一下安尼吼。咱若会当家己早家己吼，会当免拄咱一寡考虑吼，所以。牧师家己备着家己食，我无要分互咱啦吼。即个时间安尼吼。阮昨去开迄个会议的时阵，阮是伫车顶开会，伫大个拍紧仔开会，一人分一个易开罐的，伫遐先生产吼。所以我想伫即个疫情的中间，咱有一寡较特殊的做法，大概互咱知者欢迎兄弟倒转来伫。礼拜堂内底吼，做伙来敬拜吼，咱有2种做伙。咱的方便吼，共款你若无方便来教会时阵，会当寄来教会遮，咱会当拜托做会长的去处理。过来拜5 10月初2吼，暗时要改做7点半，咱看我用红色的吼，7点半来，我小看迄个mark 一下，伫遮。7点半
咱之前是7点吼，咱即摆要改做7点半，互大家较袂遐尔啊急，后一季即个服饰表已经后壁，我会明仔载用email互大家咱有较大的改变就是有第5礼拜的时阵，咱要有无共款的礼拜方式，要请平平姐来聚会，这是伫11月有第5礼拜咱为着咱的教会改变来祈祷这礼拜出席21人奉献这个查经聚会14人奉献伫遮395块今仔日在场有11位已经突破2位数这后礼拜讲到资料服侍代表遮好来经过。咱来读今仔经句是记载伫诗篇25篇第8节到第9节，请咱来读2遍。耶和华是好个见证，所以伊要指示罪人也正路，伊要用公平引带谦逊的人，伊要用伊的道路教示谦逊的人。耶和华是好见证，所以伊要指示罪人。也正路，伊要用公平引带谦逊的人，伊要用伊的道路教示谦逊的人。诗篇25篇第1节到第9节，一时咱要来吟下面的诗是上元511首，请起立吟诗线，请李牧师为咱祝祷。天父守守伊圣神，甲咱三角天地，即日过期，伊保守咱，带领咱，看顾咱一样，将伊的平安守守咱，对即条到永世大无尽。阿免。
好，今日礼拜到这，咱会当开咱的声音甲影像，我来甲这强调。